我要谁啊？某个人，雷电号吗？我想要减费用，费用减半毛，要不然大费卡基本上用不到。嗯，代表你其实不会打到后期哦，这么秋、哦。我要用桶，我想把这只桶掉、啊，因为它第三轮理论上应该会比较弱一点。这样子也还行，那我可以打这个 combo。我应该先撞，我应该先撞。哦，讨厌，讨厌，讨厌，两张沉默，智慧护符。好难玩哦！我要拿这张，我要拿雷电号了吗？全部法术消耗减少，我要拿雷电号哎、欸！我其实要拿雷电号，因为它也跟莱拉搭配。第二阵先召集者，我还真的要拿它。这块蛋糕有福了！我下界了。让奇迹开始吧，兄弟们！但不知道会让王做一些很憨的事情。我真的要我来了，他才可能出这招吗？不眠的灵魂。好啦，莱拉也不知道在哪，应该就复制他了吧。额外手臂。什么？你跳舞模式？那是我的蛋糕。我们还可以等一下来啦，虽然感觉有点不需要了。GG。呵呵。我已经预见了。哦，赞赞，一二三曲线，多下剑。其实只多一滴血而已。多一滴血其实对我来说是好事啊，除非他，比如给他 buff 或什么。Shit！ 不，你不能这样。
OK。九点伤害，哦 shit。请不要解掉我的生命吸取，谢谢。不、oh. ，OK，OK，行。有点不得不用自卫护符的感觉，不是很好。这感觉，哦，我见证新太阳的荣光。这个吧，我们不想更多，我不想要那张吧，我不想要那张额外手臂。GG。所以这个会拿到解武器那个，然后解武器那个也是法术，所以其实跟莱拉算是 combo。对，我带你去看另一个世界。赞！好险 ，AI 有点蠢呢。
嗯，真赞。我要苍寒龙吗？其实好像可以拿苍寒龙。拿一下好了。其实我刚可以把这只苍寒龙弄掉，然后就赢了。局。哦、oh, ，完工了！现在顺披斩可以，就算只有一张也可以出啊，这也算是改动吧。他们最近改的，就是有两，就是两个目标的牌，现在也可以打了。像顺披斩就是一个例子。Oh my god！他应该不会被马上解掉吧？拜托不要马上把他解掉。OK。他牌超多的，我有点没自信。韩寒加油，你做到的！赶紧咒之余，用不了啊！看我们要自备护符这张了。哦，啊！我刚其实可以降费，然后打禁咒之余的。我现在还是可以降，然后硬打这张，这样感觉不大妙啊！纸张牌超多的。OK， 感觉不大妙。结束了 ，OK， 谢谢你电脑，最棒了。我做着梦，而世界为之颤抖。干，我应该拿痛的。干，你都至于。这什么东西啊？我们好像要赢了。星火就赢了。完工了。G， 结果没拿到伊瑟拉牌。
的手牌太多了。OK， 我没有很仔细的想这件事情。我要谁啊？某个人？雷电号吗？哦，OK， 谢谢。雷电号万岁！不知道这样打对不对？可他会让我抽牌啊，所以理论上我应该没有很缺前期的 play 才对。换颜值。Oh my god！爆两张哦，爆一张，爆两张。五雷电号，不要死！自费护符，没关系。哇，好难哦！我没有办法打三张牌。打两张吧，爆一张牌。我的手牌太多了，干这张超雷，神奇魔杖超雷。这块蛋糕有福了。这样还是会爆一张，哦，我的手牌太 OK 啊，好难打、啊，我要死吗？到底，我觉得要抽这张啊。来，其实应该可以碾过去啊，应该可以把它碾过去，还是会爆一张牌啊。这样场控已经16了，到底要怎么打三张牌啊？啊干，这个家伙会吸血啊，应该没差啦，应该没差，给他这个好了。我其实可以把他沉默然后做分身之类啊，完蛋，这个也会吸血，感觉完全顺序不对，顺序完全错误。彤彤，好，这样至少不会爆牌啊，高几率拿到那个憨儿。哦，我的奶，好像听起来不大对。哇，他真的在超下面啊，不重要，我明了。
行。我已经预见了这场对决。拉法姆之手会让他前期第二轮跟第三轮都不做事，所以好牌。这是有问题吗？感恩，什么屁都不能做，正是牧师在下。这边少一个那个特效，哎，超憨的。打脸哦！可以不要这样吗？你可以停止这一切吗？支配喽！感谢你的巨人。OK， 安安，这是不是要赢了？这快赢了！都排好了。见证新太阳的荣光。至少我们有嗅到一次雷电号加那个莱拉的 combo， 还不错。等赞。Confide. I know I said that it'd be fine. I know I made it look like it'd be alright. But I think I learned my lesson.